喂，你好。喂，你好，请问您那边是宠物方舱吗？是的，有什么可以帮您吗？我有可能会被隔离，请问我可以把我的宠物送到您那边免费寄养吗？可以的，可以的，是这样啊，就是如果社区通知你要隔离了，就跟我们及时取得联系，然后我们的志愿者就会上门接送宠物了。好的，好的，谢谢。好，没事，再见。接到了，接到了。好，我们现在就要回去了。OK 了，全都装好了，行李也到位了。主要是因为长沙疫情突然就来了，然后像我们自己也是养宠物养了这么多年，所以我们就说来做一个这样的公益活动，起码让家人在去隔离的时候可以放心他的猫猫狗狗。那么现在我们这个活动呢是全免费的。每天早上的10点钟左右，我就会带他们到下面这个户外的草坪里面来活动。然后我在那个草坪里和在房间里都会打开我们的那个手机直播，他们主人随时随地都可以通过这个直播在手机上看到他们自己家的宠物。